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5月23日。今天呢，新华社呢发表了一篇文章，介绍胡春华。胡春华在山西考察呀。这个胡春华最近非常的活跃啊，这说明什么？说明胡春华20大有上升的机会，也说明目前习近平这个要搞终身制啊，这个遇到了阻力。那么21号和22号。这个胡春华到山西考察，媒体报道是到老工业基地研究就业问题，中共的官媒报道都是这样。不要看他怎么讲，你再仔细想一想，他为什么到这个山西去啊？现在这个时候，这很值得研究啊。那么官媒报道说是他这个是这个强调学习贯彻习近平总书记的重要指示，每一次报道都是这样啊。这表明，这个媒体宣传都是围绕着习近平表现的这个中共这种这个一党执政加一人独裁统治的一个特点。胡春华不得不屈服，给习近平面子。那反过来讲，习近平现在让这胡春华是到处走啊，这个饺子与这个陈敏尔，我认为胡春华似乎现在占了这个上风了啊，甚至从某些方面的表现呢，胜过了这个李强了。那么这显示什么？显示习近平啊，在这个20大要想连任啊，要想继续掌权，要排除党内的两股势力啊，阻挡，一个是江派，这个上海帮啊，这些抵制；另外是沪派，沪派不仅仅是抵制的问题了，是还要有自己的人脉留下来啊。那肯定李克强就推荐胡春华了，不论是李克强是一推到底，还是到仿照李鹏那样到人大。这都是几张牌哈、啊，其中重要一张牌就是要用这胡春华，所以习近平不得不给面子，作为一个交换条件。另外，从胡春华本人来讲，的确是比较能干哈、啊，在西藏干了2任呢、啊，2届啊，到西藏去做了2次到西藏哈、啊，而且在河北、这个内蒙哈、啊、广东，尤其是广东都干过。像他这么年轻、这么完整的不多呀。所以现在面临这个整个国际局势非常危急的时候啊，这个胡春华这次到山西，我认为有这么几个原因。一个是山西啊，它本身是一个这个能源大省的，里面的就煤炭啊，这个钢铁，这个都是非常重要的。你要开战的话，首先得粮食，另外你要开战，枪炮子弹你得准备着，对不对？打仗就打钱呐、啊，所以这它是。到这里，主要是这个问题。另外一个就是就业啊，这篇文章也讲到了，这个胡春华到这来，主要是为了这个强化什么呢？按照国务院的部署，就是强化就业优先政策，大力拓宽就业创业渠道，完善就业服务，切实做好老工业基地就业工作，这也是其中的一项。此外呢，这个本人认为还有一个原因就是。这个山西是共青团派的老巢啊，大本营啊！你想在那个胡温那个时代是，胡家天下，令家党，令计划的故乡。你想，令计划的家人在山西当年呢，这是手眼通天。那所以说，虽然是经过这10多年的折腾，习近平继续派系啊，已经把这个令计划的嫡系啊抓就抓，判就判。扫地出门，但是影响仍然存在啊！特别有些基层的官员，恐怕你很难就是全部抓呀。那么最典型的一个案件就是这个陈川平的案件啊，大家知道陈川平啊是这个太钢啊，太钢也是非常有名的一个地方啊。那么陈川平是令计划的嫡系啊，2014年的8月23号，这个中纪委啊监察委网站公布的，就陈川平。这个涉嫌违纪啊，被抓了。那么，由于他是这个令计划的嫡系，那肯定对他来讲，这个案件就具有着2个特点了：一个是腐败的问题，一个是站错队的问题。那么，腐败的问题啊，应该讲习近平及其团队，对这个陈川平的这个调查哈、啊，应该讲这个案子是一个可以这样讲，是一个这个证据根本不确凿的案件。为什么这样讲？你看。以前抓捕这些贪官，动辄都是上万，至少是上百万呢、啊。只有陈川平，你看，最后
这个2015年2月17号中纪委就是宣布他啊，就是正式公布他违反廉洁自律的规定，本人及其亲属啊收受他人的财物啊，利用职务上的便利为亲友经营谋取利益，利用职务上便利在干部选拔任用中为他人谋利啊，收受贿赂、滥用职权者等等，造成国有资产的损失啊，给他强加这样一些罪名。但是你看，等到判刑的时候，2016年9月27号，他的案子拿到江苏省徐州市中级人民法院审理，结果最后查证受贿额91万。你想，他是太原这个啊太钢这个大老板的，你想这么大一个老板啊，他竟然是这个受贿还不到百万呢，这个已经是在中共你想近期抓贪官当中绝对是太少见了，是吧？哪一个不是几千万？所以呢，这个有消息说呢，这个陈传平这个案子是包装出来的，根本他就没有构成犯罪啊，他是一个在太钢啊历任领导干部当中特别受工人欢迎的廉洁也这样一个官员。他就是因为紧紧追随这个令计划啊，两个关系够铁，那中共一定要把他给搞下去啊，说最后给这个陈传平啊判了这个有期徒刑6年6年半，我估计现在是不是已经出来了，因为实在抓不了他什么把柄。你想想太原钢铁集团有限公司啊，还兼太原钢铁国际经济贸易公司董事长啊，你想他这个像他这样的这么大的公司，这么有权的一个人，最后仅仅是搞出这么点钱，而且即使搞这么多钱，据说也争议很大啊。据说他这个很多的为了把他这个所谓的犯罪证据包装好，甚至到他这个岳父家里去抄家等等，把他家的亲友的一些积蓄都当成了犯罪所得了。好不容易搞出这么一个案子，最后把他判了。这是也在当地这个太钢啊，就是工人呢、啊、非常有意见，因为他领导下这个太钢是干的最好的啊，这个时期啊，工人非常怀念他。你通过这个事，你就可以看出，这完全是一个这个可以这样讲吧，是一个、啊、具有派系斗争色彩的案件。那么胡春华到这来，那肯定是胡春华肯定知道这些事情，不可能这个没有人给他吹风啊，对不对？他毕竟是共青团派的一个领地啊，他的人马还是很多的啊，所以他我认为胡春华到山西这次来也有，就是这个到这个令计划的老巢安抚安抚啊，了解了解情况这个举动啊，这一点是毫无疑问的。当然了，媒体绝对不会报道哈、啊，当然他去了以后也会小心，这个对立派也会这个采取一些办法对他进行监控啊等等啊。中共党内权力斗争是非常激烈的，不要看媒体瞎忽悠哈、啊。那么胡春华到这了以后讲的官样文章是做好老工业基地的就业工作，对促进就业大局稳定具有重要意义。什么意思？他这就是其实深层次讲，就是之所以不稳定啊，就是这瞎折腾，用阶级斗争手段，今天整这个，明天整那个啊，在欺骗舆论，说是一个腐败分子。实际上，陈传平在这干得很好啊，你要让他继续干下去，我相信用不着那么折腾啊，就造成这个太钢很大的损失啊。这个特别是太钢这个工人啊，这个有意见啊，这个也是权力斗争啊，这个一个特点，没什么奇怪的啊。那么胡春华根据媒体的报道呢，在这个太原啊，在这个山西啊，这个主要是到了这个太原市和阳泉市这两个地方啊，访问了人才市场、产业园区、企业社区，考察就业市场供应、企业稳岗、下岗失业就业等等啊，了解这些这个情况，尤其提出要对年龄大的啊女性失业人员就业帮扶，这一点特别重要，因为胡春华他还是比较了解下青的，因为他来自于穷苦家庭，他爸爸不是官二代，不像习近平那是习仲勋是吧？他是草根阶层的，所以说他较之于这个习近平这习家军这些人，我认为他相对还是比较好一点点哈。那么他在这里也谈到了这个要有效提高劳动者就业能力和素质，不断解决就业结构性矛盾，促进
技能型社会建设，支持灵活就业发展。灵活就业是打零工呗，对不对？干了今天没有明天，你就这么瞎折腾，你原本在这国营企业都是很好的，是吧？把它维持好就行了。结果抓人，一抓完以后，上下抓了很多人，你肯定又环绕着陈川平，不光是他自己，对不对？对立派都是一串都抓，没有事儿都给你包装事儿，那肯定影响积极性的，也影响工人的这个想法哈。你可见就是瞎折腾啊，造成这个经济受损啊，但是没有办法。那么这次这个胡春华到这里来视察的时间也不短的，你像两天时间啊，那么忙到这一个地方就两天。另外他也考虑到了现在整个的国际局势啊，现在已经被习近平绑架了，一旦将来开战，这个山西也算一个大后方了，也算一个资源的这个重地了，你将来补给还得靠这些地方，是不是啊？所以说将来形势都很麻烦。那么今天的海外奇谈节目到此结束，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谢谢，再见。